如果有人问你，航空公司靠什么赚钱？大多数人的答案都会是飞机上的顾客。是的，顾客给航空公司带来了大量利润。但是你知道飞机上哪个舱位带来的利润最多吗？答案可能有点不可思议。航空公司真正赚钱的舱位并不是经济舱，虽然经济舱人数更多。现在用这架英国航空777为例，它有224个座位，每天在伦敦希斯罗和华盛顿杜勒斯国际机场之间飞行。这架经济舱往返票的价格为876美元，这意味着如果122个经济舱座位的往返机票全部售出，飞机后舱整个部分为航空公司带来的收入是106872美元。与此同时，公务舱的往返票价是2633美元，这意味着整个公务舱可以为银行带来105320美元的收入。您可以看到，整个40个公务舱座位给银行带来的收入与整个经济舱部分差不多。而商务舱有48个座位，每个往返机票售价6723美元，为航空公司带来322704美元的收入。而飞机中14个头等舱座位，每个售价8750美元，总共带来122010美元的收入。总体来看，飞机前排的14名乘客为航空公司带来的收入超过了后排的122名乘客。所以，除了经济舱之外的舱位为航空公司在这次航班上带来55万34美元的收入。这意味着45%的乘客贡献了84%的收入。当然，世界上没有任何一家航空公司能在跨大西洋6个小时的航班上赚50万美元。如果有，他们会游刃有余。这个具体航线的票价明显高于该航班的平均票价，因为它是2个高收入、高需求城市之间的直飞。当然，大多数乘客不是从伦敦飞往华盛顿，他们是中转的。如果你的机票发自斯德哥尔摩，中转到这个777航班前往华盛顿，经济舱价格下降到392美元，头等舱下降到1150美元，商务舱下降到3025美元。但比例大致相同，绝大部分收入来自少数乘客。但是这并非一直如此。在商业航空的开始的时候，实际上并没有舱位等级，因为当时飞机这东西都很高端。这并不是说飞机很奢侈。1920年代的飞机看起来像这样，但当时飞行太昂贵了，飞行本身就是一种奢侈品。20世纪40至50年代，航空公司的重要收入的来源是与美国邮政服务的航空邮递合同。这些航班有许多停靠，通常是隔夜或在奇怪的时间，主要运送邮件，但飞机上还有乘客区。头等舱票是提供飞停航班，而经济舱票则可能是在凌晨2点出发，途径匹兹堡和克利夫兰，最后到达芝加哥的航班。1952年，航空公司开始以不同的价格销售相同的航班。一些航空公司出售纽约至伦敦的单程标准舱票价为395美元，旅游舱票价为270美元。这是同一班机的完全相同的航班，不同之处在于机票。旅游舱票必须提前购买，没有灵活性。随着几十年来的发展，这是航空旅行中的唯一大规模分类系统。然后在1969年至1978年之间发生了3件事：747首飞、协和式首飞，美国放宽了航空公司的管制。747给予航空公司空间来试验豪华设施，协和飞机给他们一个理由，放松管制给了他们能力。在放松管制之前，美国的所有航空公司都受到严格监管，航空公司难以就不同舱等收取理想价格。但放松管制后，航空公司现在可以完全控制机票价格。当时，很大一部分差异仍在机票上。一些航空公司推出设有更好座椅的头等舱，但航空公司意识到，他们必须开始区别对待以全价格购买经济舱票的商务旅客和以折扣价格购买的游客，因为越来越多商务旅客只购买旅游舱票。这种方法在开始的时候仅仅物理隔离乘客，全价票旅客坐在前排，折扣票旅客坐在后排。然后，一些航空公司开始禁止在全价票旅客旁边的中间座位。最后，一些航空公司开始建造略高档一些的舱室和设施，但是到了现在，头等舱却正在有消失的趋势。让我们看看380的座位图，每一个经济舱座位占地面空间3.77平方英尺，商务舱座位占10.14平方英尺，头等舱座位占35平方英尺。从阿布扎比到纽约的航班，经济舱票价是1253美元往返，商务舱票价是6140美元，头等舱票价是14128美元。这意味着经济舱座位每平方英尺带来332美元，商务舱每个带来605美元，头等舱每个带来403美元。
如果你仔细观察，就会发现，经济舱和商务舱的区别很大，一个是狭小的座位，一个是床位，但商务舱和头等舱的区别只是空间略大一些和饮食略好一些。要以比商务舱多很多的价格销售头等舱，对航空公司来说非常困难，因为体验差不多。但头等舱对航空公司的运营成本要明显更高，因此，越来越多的航空公司取消头等舱，改为增加更多商务舱，这能带来更多收入。如果一家航空公司能够用商务舱让乘客填满一架飞机，他们会这么做的。甚至已经有航空公司尝试过了，但是人们对头等舱的需求却比较低。至于经济舱上的每个人，他们只是为了填满飞机而已。